果要是成功了哈，就是啥呢？你可以登记，必须登记。那我也是这么想的啊，咱们是就是找顾家的，根本人家找就是一锅到底。今天来相亲的大爷大妈真不一般啊！大爷说要结婚登记领证，大妈说找就要一锅到底。大爷，你咋就这么急切呢？大妈，你咋就这么铿锵有力呢？这两人咋就这么心意相通？心有灵犀呢，都有共同的心声。也许经历过幸福婚姻的人，更期待婚姻的幸福吧，也更坚信婚姻会幸福吧。至少都会朝着这个幸福前进，都不惧怕再次结婚，都向往再次结婚。老年相亲就这么有趣。今天来相亲的大爷叫马大爷，66岁，丧偶，退休金1300元，打工收入1800元，有住房，是儿子的名。大爷虽是农民出身，但一直在城里打工，所以干脆把农村地租了出去，每年也能有万把块钱的收入，自己买了社保，可以拿到退休金。虽然生活够用了，但因为一个人太孤单寂寞，又不抽烟喝酒打麻将，所以干脆在离家近的地方找了份环卫工作，既可以赚到钱，还能打发时间，真是一举两得。趁交班时间，大爷带着红娘来到自己住的家，家虽不大，但自己一个人住着还是很宽敞。大爷家里没有什么别的可供玩乐的东西，就一个用了好久的收音机，那是大爷几年前专门用来跳鬼步舞的，因为跳的太多得了滑膜炎，已经2-3年都不跳了。因为红娘的到来，大爷还来了一段。这大爷的鬼步舞确实跳得很溜，不能跳舞了，大爷这古董收音机就用来听听音乐和评书，以此来打发下班的时间。谈起自己的老伴，也已经过世10年了，当时是个乳腺癌过世的。大爷谈起自己的老伴，其实有2次机会可以挽回自己的生命。第一次是还在农村的时候，刚发病舍不得花钱去检查，吃点药就挺过去了。后面在城里打工又发病了，去医院检查得了病，经过手术后必须吃药保养，又舍不得花钱买药，每天药吃的药自作主张地停了2个月，结果就到了不治之症了，最后只能眼看着生命的结束，让活着的人感到后悔和遗憾。所以人啊，要想得开，想要自己活得好，多活几年就要爱惜自己的身体，病来了就要及时治病，不要让自己和家人留下遗憾。走了的已经走了，活着的还得继续过日子。经过10年的调整，大爷从伤痛中走了出来，决定再往前迈一步，再找一个过后面的日子。他的相亲要求是，我想找一个就是心眼好，没有脾气，瞅他不烦人就行。他的相亲要求很实在，不知今天来相亲的大妈是否合适他。今天来相亲的大妈叫李大妈，63岁，丧偶，经济收入1000元，和女儿同住。大妈到哥家串门，就把红娘带到了自己哥哥家，应该是要自己的哥哥们参谋参谋吧，毕竟这也是自己的人生大事啊。现在的农村真是蛮现代化的，天大地大的，什么都不缺。大妈家本来也在哥哥家附近，因为15年前婴儿要求去看孩子，本来等孩子大了一些就再回来养老，本来在女儿那边，大妈带着孩子，老伴打电零工，一家人生活得好好的。谁知自己老伴突然得病，而且还是治不好的肺癌，虽然花光了所有的积蓄用来治病，但还是没能挽回老伴的生命，老伴就这样走了。大妈就一直跟女儿住，寻思自己农村的家也就没用了，所以就把一切都卖了。谈起自己老伴的好，虽然现在老伴走了12年，但大妈还是难掩伤心啊，毕竟几十年的夫妻没红过脸，干什么都很合拍，确实难得。不过现在越老越发现还是要有个伴，外孙大了经常回得晚，女儿女婿也是很晚才回，平时经常就自己一个人没人陪，感觉很孤单寂寞，所以决定还是找个老伴。他的相亲要求是，找个比我大30-40岁的，对我好就行。大妈的相亲要求很简单，不知今天来相亲的大爷是否合适他。红娘带着大爷来见大妈，大妈把大爷带到自己哥哥家，两人刚见面，双方对彼此第一印象都还不错，瞅这样式就行了，脸上挺团团的，瞅还挺好的，说唠嗑也行，还行吧，瞅着人还挺朴实的，看着样，说话唠嗑也挺实在的。特别是大妈娘家人都对大爷印象不错，挺好。他面子里说是没有啊，没什么想啊，还挺好。这可是好的开端啊，良好的开端就成功了一半啊。两人坐下来聊，大爷主动说了自己的年龄和收入情况，大爷每年也有个4万元的收入。大妈对大爷的钱不是很在意，必须得对我好，你就给我一就说一月给我1万我也不干了，关键是要人好，对他好。这大妈也是豪言壮语啊，不知同时出现一个收入过万的和没钱对他好的，他会选哪啊。聊到双方已过世的老伴，两个人都有共同的经历啊，大妈的老伴对大爷好，但最后因肺癌走了，大爷的老伴对大爷好，最后也因为乳腺癌走了，双方都懂得那份不舍和心痛，双方都能感同身受，这也是共同的一种心理历程吧。这种共情能够把两个人的距离迅速拉近。大爷向大妈提出了自己的相亲要求，我想找一个正经过日那种，俩人吧就是和和气气
就白头到老那种。在生活上，两个都不是很注重吃，都不挑，只要有吃就行。其实那个时代的人都是苦过来的，谁还挑三拣四的？只要有的吃，能吃饱肚子就行。所以两个同时代的人在生活上肯定是合拍的。大妈提出了自己爱穿，我就是好买衣裳，剩下啥爱好没有，爱穿就是爱穿就是。一年反正得换，要是干啥还行，一年换两套，还行换一套。大妈，一年换一套两套衣服，这不叫好穿呢，这是正常消费啊。所以大爷不介意，不介意，不介意，买衣服正常，非常正常。女同志就像花一样，这个她就喜欢穿的穿戴，这都属于正常。何况爱穿，这是女人的天性，女人不爱买，整个经济都发动不起来啊。大妈谈到自己不喜欢抽烟喝酒的，我不喜欢抽烟喝酒的，跟你说，这可正中大爷的心意啊。大爷也是一样的要求啊，我想找一个不打麻将、不抽烟、不喝酒。这两人真是要求一致啊，自己不喜欢抽烟喝酒打麻将，也都要求对方不抽烟喝酒打麻将，真还就凑一起了。大妈问到大的房子的问题，大爷有房子，但是在儿子的名下。大妈因为自己没房子，就担心没地方住，怕大爷的儿子不同意住，撵自己走。但是你得有房住，没有房住能往哪住？我也没房吗？你别到时咱俩住半天唠了，这咱们说儿女撵咱俩了，我就怕这手啊。大爷对此做出了承诺，他儿子不是那样的人。当然，就算如果真有发生了，大爷也承诺会租房子住，不会委屈了大妈。房子你放心，绝对放心。我儿子吧，不再说是那个，他说你们走了之后，我把房子抽回来，为了他撵走，这事儿一点不带的。但是我有真要是有那天的话，说不好听的话，说撵我，要我走，让咱俩走，哎，把撵走了。那我怎么也不能咱们在街头那么蹲大街呀？我必须得给租房。租也得租了，租房我租过一楼。大爷的表态对大妈还是很受用的，而且大妈的三哥也帮着分析房子吧，你就别寻思事儿。真正儿女不没有说我这两口子说是先到一块后到一块，没有说就把它很少。说你因为你不考虑事儿，俩人吧出一块都是挺好的，能出得来这就行，这就相互。那讲话就他儿子撵着他也在那边住住。不就这么忙，那你用不着操那心了，没用。大妈也就打消了顾虑，毕竟那是以后的事。大爷提出两个人要登记，如果要是成功了哈，就是啥呢？可以登记，必须登记。大妈对此也是相同的想法。那我也是这么想的，咱们是找顾家的，根本人家找就是一锅到底，真是不是一家人就不进一家门啊！这两人的想法都相同，真是心意相通啊！是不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？大爷赶紧给大妈做出自己的承诺，我得向你保证哈。我不再给你让你受点委屈，哎，虽然是我没有那么富贵，但是不能让你受委屈。我要挣工资我也交给他，不让他吧，让他放心。说怎么生活，说需要用啥用啥，这都你掌握，反正就是你支配，你属于当家人那种。把工资卡和打工的钱都上交给大妈，一切的使用听大妈的安排，不让大妈受任何委屈。这大爷还是蛮男人的，确实也是真心实意找老伴啊。大妈对此很满意。这你说的还行，我没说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两人确定，等大妈回去就到大爷家去看看。就此两人牵手成功，你们觉得他们能成吗？这期到此结束，欢迎大家留言点赞。